1936年，是由三交贸易商集资5000元建庙的，一大天后宫、水仙宫同属三交管辖的庙。夜景成半夜行，是由石头堆砌而成，往里面看呢却是圆形的啊，只不过是因为外面切成你在做成这一种最冻最的是讲伊的迄、那个，甚至讲伊的迄个潜水浮出来，吼、伊的阿母高姐成功在动，嘿，伊的用水压压，阿伊的气泡，啊，所以永远袂浮出来。你去河里个大船，伊会袂翻出来。哦，啊，你去河，哎，对对，用水冻水，伊的原理啦。用滴管气，你这滴管气吼，可能是，你来讲就是讲环境污染啦。现在人哦，有人讲安尼啦，伊是环境污染，但是照讲这是清朝的，是官员起的，没关系，生意人起的，对，嘛有可能，嘿，伊是伊一个迄个，叫做艺术，所以现在我的隐藏在里面啦，不敢讲，哎，我要环境污染，什么感觉也未使讲啊，哎，对，啊，就是用安尼，我在暗喻，哎呀，你等于密码，哎呀，哎，这嘛是要安那买？啊，这要提灯吃是要安怎？不是啦。爸爸要净身的。哦，净身的用啦吼。哦，啊净身。这个绿水拢落去吼，变甜吼。落落的现甜啦吼，嘿。好啊，等于用擦身躯啊是安怎？好，借问啊吼，你捌用过这个水无吼？有哦。你敢唔捌听过古早人咧讲，讲无死水，食一嘴。好你保养吃三嘴，阮阿妈拢嘛安尼讲，食五溪水，无肥嘛水，你看好是。有哦，真水啦，吼、哦。有人要讲，用五溪水洗目睭，你的目睭金壳壳那乌青，所以你若看到这个影片吼，以后若准五日节，就爱来海洋中提这五溪水。吃一嘴，好好你咧保养，吃三嘴，吃五溪水吼，无肥你嘛水，用五溪水洗目睭，目睭金壳壳那乌青。哦，多谢你哦。哦，我你看伊青龙见底，哦，你看伊这，就是这个。哦，看到那个。这个爱是来不示范一下怎么样打井水，你看这个抓水，然后绳子这样拉，它要一点那个倾斜，绳子要放长一点，抓在这边，抓在这边，然后放进去，这样然后提起来。好，一桶水，我试试看啊，这个井水，淡的，而且呢还不错，口味还不错。你来照照看，它是清澈。来，各位看，这里就是日夜双井的日井，它是圆形的。那目前呢，已经用铁条啊封住。上面呢还加了铁丝网，但是它可以利用马达，你看压下去以后，它水就抽出来了。那抽出来水做什么呢？哦，可以来浇花，这样一颗一颗浇花。那这个水质如何？那个夜景呢要擦，而且略微有味道。所以不适合饮用，这个水已经不适合饮用，只适合来洗以后浇的水。
港的范围，这是五条港的一个范围。那五条港呢、啊，它是起于旧运河，然后啊，第一条就是安海港，那第二条南河港，第三条南势港。海安宫的日月双井又称为龙虎井，因位处南势港与南河港之间，所以水源非常的丰沛，又接近镇渡头跟接官亭，可说是府城古渡快海最美之处。